新鲜哇，那好新鲜啊！打开闻一下，它的味道好极了，它的适口性，它比较香。我说的香，闻一换。距离我上一次参加540车队和中国国家地理组织的联合科考活动，已经过去了快2年了。那一次的阿尔金之旅真的让人太尽兴了。这一次我又参加了他们的活动，540和中国国家地理的联合科考活动已经进行到第5季了。这一季的主题是巡礼国家公园，第一站就是我特别喜欢的祁连山国家公园，可惜我没有去成。第2站就来到了我的家门口，我们将进入大熊猫国家公园，开启大熊猫的吃喝玩乐、探索、科考之旅。通过全方位的和大熊猫互动体验，领略大熊猫鲜为人知的保护故事。自从上一次去了阿尔金之后，已经2年的时间了。这一次我又来参加540和国家地理一起的一个国家公园巡礼的活动。那这一次出现的还有新款的 E-Max， 这里有2个师傅正在这里给物资车装东西。如果我有一辆皮卡车，我的用途就是夏天的时候我就开着车上山去拿个电锯，锯下很多的木材，然后放到一个避免能淋到雨的地方，让它慢慢的风干。之后到了冬天，我就有满满的1墙的柴火来供我的壁炉来取暖。当我幻想完拥有皮卡之后的生活，我们的车队也出发了。我们的第一站就是成都的大熊猫繁育基地，这里离我家可能就几公里吧。我平时散步都很容易走在这里，但是我从来没去过这个大熊猫繁育基地。之前看到的熊猫别墅里面的这些设施啊，人为给它建造的，像这种桥或者是别墅，这个都叫做动物丰容行为，就是我们人类为它提供一个更好的在自己圈养地里面更好生活的条件。比如说这个就能让它运动，野生动物被圈养之后就会或多或少的失去它在野外的习性，因此我们可以科学的搭建一些这类的设施来引导它去释放一些自己天生的行为。我们的第一个任务就是为这些可爱的小熊猫做一些我们自己设计的丰容装置。丰容是动物园的一种术语，是指为了丰富野生动物的生活情趣，满足动物生理、心理的需求，让它们产生更多自然行为而采取了一系列的措施。简单的来说，就是让动物的生活别那么无聊。所以我们分组做好了自己的丰容装置，并讲解了设计原理和作用。园区的负责人告诉我们，我们的丰容装置很可能被采用，然后让这些大熊猫来使用。在专家为我们介绍完野生大熊猫的现状之后，我们就驱车前往距离成都6个小时的大熊猫国家公园王朗片区。因为这里处于龙门山断裂带，所以地质是十分的不稳定。我之前的很多游记都是在这一带拍摄的，我最怕的就是山上落石和路面的塌方。从成都到王朗自然保护区是360公里，开车需要7个半小时，所以我们是在平武县城住了一晚，第2天才到达了保护区。看到他们这里的条件还是很艰苦的，因为带我们进来那个向导车啊，就在山下的时候买了很多青菜，这里物资还是比较不方便的，因为毕竟离城市太远了。现在我们已经开车来到我们徒步的起点，从现在开始啊，大家都换上了迷彩服，因为这样不容易打扰到这里的野生动物。我们现在的目的就是去到一个海拔3000米左右的一个大熊猫主要的栖息地，然后去调查它们的一点踪迹。背后正在分发的是调查表，还有一些粪便收集袋。我们现在就进入了真正的原始森林，海拔2750。它的叶子，你可以把它揉一下。一闻有一股青花椒的味儿，和紫花都有。我们现在走的地方是曾经泥石流冲下来的一个碎石滩，现在已经恢复了，可见这个大自然自我修复的能力还是很强啊，几十年的时间。这个就是大熊猫最爱吃的就是箭猪，这个粗细的程度也很合适它的嘴巴。这里正在设置红外相机，师傅，这里就曾经发现过大熊猫的遗迹是吧？就是每个月要从这里过1-2次。它的镜头就在这里啊，
就对着这个路径。这是很明显一个受尽。受尽是吧？这个叫。比如什么毛冠鹭啊、羚牛啊，反正很多动物这会走从这里过啊。包括熊猫也可以。咱们这里还设置了一个熊猫过路这个刷子，就是熊猫从这里过，让毛发从这里插过去的话，它毛发会带一点。对，毛发会连在上面。咱们取毛发就是用这个。哦。专家说这个竹子啊，建竹大概是60年到80年开花一次，一旦开花，熊猫就不能吃了。所以在80年代偶然期间啊，这里的建竹大面积的开花，所以当时就饿死了很多熊猫。当时从山上找回的大熊猫尸体就有100多具，140多具，然后村民连夜的跑上山，抬下去了40多只，救活了。哎，什么东西卡住了？你等一下，我这里。好，谢谢啊！这是一条兽径啊，可以想象一下，哎，又胖啊，脚又短的熊猫在这里走是什么感受 ？OK， 现在我们发现了第一个熊猫的粪便，比我想象中大了很多。现在海拔是2880左右，里面还有很多没有消化掉的竹子的竹叶。老实说，这个熊猫粪便半个小时之后就没有味道了，因为它没办法去消化，它吃的主要就是竹子和竹叶里面的汁，所以它每天要吃几十公斤的这种箭竹来帮助它生存。所以这个其实应该和藏区的牦牛粪差不多，应该也可以拿来当燃料吧。其实那个大熊猫在进食的时候，它也是它除了5根指头，这个部位1根尾拇指，它是用来抓握竹子啊，抓握其他的一些小的那个，它就这样抓握了之后，这啊，我的牙确实没它的锋利。中间那个就是咬结是吧？它咬断下来的。对啊，每一个大熊猫的颌的宽度，随着年龄的增长会变宽一些。啊，每个它的宽度不太一样。对。然后是再加上它的一个区域性，就可以测定它有几只猫。对个体的识别，个体有多少。OK， 前面又发现了新鲜的熊猫的粪便，我们赶过去看一下，但是心急也没用，因为这条路只能这样排着一个一个的过。对，这是我们发现的第2坨新鲜的，颜色就很绿，然后很湿。闻一下的话，它会有绿茶的味道，很像绿茶。从它的颜色看也是绿绿的。要分开收集吗？要就收集啊。可以自己带走啊？不可以啊。老师说还可以自己带回家。咱们现在这个地方是大熊猫在差不多5到7天左右的时间，在这里进食，还在这里排便。最主要是它有一个卧季，就它在这里休息过，不知道是应该是夜间休息。刚才数了一下粪坨，应该有接近20团。这里的竹叶都是被啃光的。竹笋的话，应该在冬季的时候，它的适口性，就可以看它的粪便就能知道它是几月份的拉的粑粑。这个包裹的比较紧实，闻起来它比较香。我说的香，这个就是竹竿没消化的。对，咱们测量咬结的时候，咬结就是这个的长度，看这个咬结的长度，这只猫的那个个体不是特别的大，它的粪团的大小也不是特别大。OK， 现在我们去设置红外相机。这是它的镜头，这个2个热感应器，还有这个热感应器。这边的还有一块是那个叫940纳米的一个夜光灯拍摄，8节电池能工作个4到6个月。支持最大的这个储存卡大概就是64G 吧，能工作个半年左右。科研调查来说，一般都是3个月会取一次数据，放在这个大腿高度这个位置，大概80公分左右。因为大部分的哺乳动物也就在这个范围内，它上下尺度只能把它拍全，沿受精的方向来拍。我们拿了一个红外相机，准备去布置找一条受精。是要和这个坡度是平行的，它的整个斜坡也是平的，这样也拍的就不会是有这个坡的遮挡，对吧？这边基本上这个属于阳光直射，它这种就是我们说误拍的概率比较小。是条青钓。对，因为它风吹的时候呢，会造成误拍。是长期那儿有这个洞。那种。看一下啊，这是我们刚刚拍的，看见没？我们被这个红外相机拍下来了。红外相机已经设置好了，第1张照片就是我们的自拍。下一次巡护人员来看的时候，估计还以为我们是盗猎分子。
次的机会真的是很难得，因为这里属于一个国家级的保护区，如果是私人想要进来的话，是根本不可能的。对，我们现在来到了王良景区最标志性的一个景点，就是干海子，背后可以看到一个小海子、草甸，远处的森林，还有更远处的雪山。第二天一大早，我们就来到了一个叫做白熊沟的地方。今天我们的目标是去徒步寻找一个小的瀑布。熊的掌印，这个地下有很多这样的坑，这是野猪，它为了吃地下的根拱出来的。两旁的巨大的冷杉木，哇！通过这次的考察活动，对大熊猫的生存状况有了更清晰的认识。虽然经过了工作人员几十年的努力，已经成功的将大熊猫从濒危的动物变成了易危的动物，但是现在大熊猫的保护区是支离破碎的，北起九寨沟，南打大凉山，这一整块大熊猫的栖息地已经被人类的交通路网和生活区分割开，导致大熊猫种群之间无法正常的交流，所以只有真正的打通各个保护区的天然走廊，才能使大熊猫安全的生活在这一个地球之上。其实保护区在保护大熊猫的同时，还有很多其他的物种也在大熊猫这一个巨大的保护伞之下获得了庇护。国家公园的建立使曾经被过度开发和利用的大自然得到了喘息的机会。如果我们的中小学校能够组织更多的国家公园的夏令营或者是冬令营的活动我在想才能使这一个大自然的保护计划长久持续的进行下去。毕竟现在还有很多的小朋友，他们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是为了什么去学习。当然，要实现这样理想的一个教育环境，还需要学校、家长以及整个社会的努力。而江西540就走在了前面，它使我们科学系统的了解到了和大自然相处的道理。我会把这个传递给我的家人、朋友，影响到更多的人，加入到这一个科学的保护大自然的队列中。